疏解压力的标准答案就是吃点甜食，刺激多巴胺。人气甜点店就在眼前，蛋糕映入眼帘。我的茶不完，再像伯爵夫人，好吃到出神的细致鲜奶油搭配伯爵茶香，最后尾韵的带出了淡淡的沉香，回味无穷，好一记回马枪。水果蛋糕有甜有酸，超美外观，拍照美翻。满满的鲜奶油水果与焦糖脆蜜拿铁，融洽到超喜欢。红茶不雷，甜歌不腻，真的不雷。到西门品尝美味蛋糕，何乐而不为？这个滋味可以回访无数回。再搭配蜜糖白糖气泡饮，甜度恰到好处，要我怎么描述？要清爽的像是春天的朝露，气泡噼里啪啦在的时间跳舞。店里环境漂亮舒服，各式蛋糕全都想吃，根本忍不住。这里就像是甜点爱好者的宝物。糟糕，吃了太多，待会要去减肥跑步。